哇，可以看那边。特别这两颗。很软的呀，这面包。天，老板要带我出去玩呢，我们要去哪里玩呢？走到印丹。先来吃一个早餐，这个是怡保当地人介绍我的，觉得可以吃看看。那边就点。好吃，那里面有那个鸭子来。带包。这个就是今晚住的酒店啊。这边的话就是有一个厕所，还有一个很大个的镜子。来到这边就是一个双人床，这边是吊衣服的，这边还有电视机。你们定位了是吧？你定位还没有然后你们现在是看鸟的吗？鸟是6点半哦。因为它6点半才开始，所以现在还不能上船。等下就是要出海去看鸟啦。一个是德罗马一丹，另外一个是德罗安森啊。那么德罗一丹的由来是怎样出来的呢？是因为之前有一个来自苏门答腊的一个女士，她叫做马因丹，那她就来到这里，然后她就创造，是她先开始创造的安顺的，所以安顺才会叫做德罗马因丹。在今年大家的光啊，他忘得不行。鸟飞滴滴有2种原因，一是他们在洗脚啊，然后第二就是因为他们在晚上的时候，他们会看不到那个回家的路了，然后他们就靠着那个水流的那个方向，然后回到去那个我们的部落。
那个万鸟归巢那个伞。那些都是马鸟巢来的，圆溜溜啊，鸟窝。可以看那边。刚才我们就去看了鸟，是不是很多鸟？是不是很值得？所以等下我们就要去看萤火虫啦。这个是男的，然后这个是女的。男的它有2个 segment 可以发光，然后女的只有1个 segment 罢了。会发光的萤火虫啊，它只能活3个星期左右罢了啊，但是它要从蛋孵化成会发亮的那种，它需要耗时5到7个月，而且它在发亮的这个时期，它只能靠喝水来生存罢了。Oh no， 涨潮了。哎呦，这间店，他直接跟你讲去哪里玩呢？我们叫的都是小的，可是它的食物都很大份呢。可是看起来都很好吃。玩这个的。现在我们要去吃早餐啦！我们来吃这间卖面包还有咖啡，很不错的。哦，好多人哦！这个面包是中间开一条线的，然后就塞牛油下去。我们来到了一个很古色古香的地方。特别这两个。
有德味鱼的嘞，都有。给一块。哦哟，很多鱼。对。他们家它的西餐很好吃，走，我们去试试看。可是它没有开，可是哦，它有啦，有开。很软呢，它的面包。耶，买完猪肠粉啦，这个是最后一站啦。安顺2天1夜之旅就这样结束啦，拜拜。